点选按钮，手机发出语音的声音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又回到我们 AI Companion， 对不对？专案我们点选新建专案，那名称叫Sound SOUND， 名称好，确定就进到这个专案来了，有没有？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什么？先给一个按钮，那名称呢？好，进来第一件事情就先设定属性，所以在右边这里名称叫做请按我。好，请按我说英文，对不对？这里呢出现在这里，那旁边点一下才会换掉哦。那太小了，我们就换大一点，30，对不对？那出现在这里，那出题。接下来要说英文是谁负责的呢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在多媒体的类别这里有个文字转语音，有没有？文字语音的转换键拉进来，当你拉进来的时候呢，它看不见哦。这是一个功能，所以会出现在下面。所以目前在我们的专案里面有2个元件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切换到哪里呢？程式设计了。好，当使用者点按钮，所以要先点到它，把这个积木拉过来。当这个按钮被点选的时候，要做什么呢？要将文字转语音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就点它喽，就呼叫这个文字转语音的元件功能，念出。你要念出什么东西呢？好，你要给它文字，文字从哪里来？文字的内建方块，就把文字拉过来。那这里可以打，比如说打一个 hello 就好了，简单一点。那打完以后呢，好，它可以把它转换哦。我们再回到外观设计进来，我们现在点选这个国家 USA 啊 USA， 那语言呢 ENG。那老师，那中文怎么办？不好意思，目前还没支援中文。它有好几个国家语言可以操作，但是不支援中文。如果你们忘了打，待会念出来怪怪的哦，因为它有支援德语啦，对不对？法语的资源，所以它可能会念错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现在设定属性，跟他讲，待会请你去找英文的，而且美国的英文。好，再回到升级来看一下哦。如果它被按到的时候呢，要说 hello， 对不对？这时候我们手机要启动什么呢 ？AI Companion。那么我回到我的手机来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在手机这边要点选哪一个？好 ，AI Companion 的程式，待会要去 scan 的 QR code。好，那现在回到我们的电脑来，点选连线的。好，我刚连线还没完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呢，我们来重置连线，连线的 AI Companion 就出现这个。那接下来就手机启动 AI Companion， 再照它一下。好，这是我使用手机要来照它咯。那照完以后就出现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那我要请他按了，我要按这个按钮了。你每按一次，他就说一次英文，对不对？那我想改呢，就回到我们的这里来改一下吧。来，我们换了个语词，对不对？那换了个语词以后呢，好，我们再回到我们的手机来哦。我再点一下。是不是很方便？当你手机用 WiFi 连线，这边及时改，它们是及时修正；这边换掉，它就换掉了。所以呢，就可以利用这个按钮可以说英文。好，这边要提醒同学，就是回到我们程式外观编排这里，我们点选这个文字转语音，这边跟他讲是英文的，好，不要搞错了。那这边呢，当然还有其他功能啊，也许我们后续咱们慢慢跟大家做介绍。